全部都收集一下。Oh no！OK，这次我们有弄那个倍数啊，因为这个影片原本有20几分钟，感觉 YouTube 上不去，所以我就一直把它调成这样，哈哈哈哈。OK， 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些都收一下。哦 ，OK， 这里稍微弄一下，然后呢？